我们接下来就以开花，就是光照周期如何调节植物开花这个主题来做光线如何来调节植物生长发育的例子。那我们就复习一下下，我们以前在说过，日照周期当中，长日照的情况之下，你会开花者叫长日照植物。那如果日照比较短，会开花者叫短日照植物。那如果日照长短跟你开花无关，叫中性日照植物。所以有人叫中日照，有人叫中性日照。那这是高一学的。那相关的概念不要忘记哦。我们如何决定你是否有开花，是用开花率来当指标。如果这一票花开花率超过 50%， 我们就说你开花了。如果这一票植物开花率不到 50%， 就说你没开花。那开花率刚好 50% 呢，就叫临界。那你到达临界，这个日照就叫临界日照的光周期。 OK， 好。其实这一段发音上也有它巧妙之处，临界日照，好应景哦，因为好七月。我们非常开心的来了解这个临界日照，刚好还有一些临界的朋友一起来跟我们学习临界日啊，不要玩了，好烦哦。好啦，那按照我们前面说到那个查拉罕俄国人，他做了一系列实验，对于植物开花的这个调节，我们其实对于开花是非常熟悉的，包含植物是通过叶子来侦测光周期。那科学家做了一大票实验，叶子全部剪掉，它侦测不到光，不开花。啊，叶子涂了黑漆，不开花；全部涂黑漆，留一片叶子照光，就开花。这方面的考试题目非常多，就是利用一些实验操作来证明光周期是叶片侦测，但是影响是花芽，中间需要运输一个讯息分子，那个分子就是开花素。好，叶子侦测透过嫩皮部运输到花芽引发开花，那个物质叫开花素。好，那我们在高一的时候说，到底是临界日照重要还是临界夜长重要，当时会介绍中断实验，我今天不会多讲很多，因为我相信各位这都学过了。所以学完之后我们发现，其实重点不是在日照长度，是夜晚的长度。日长不重要，是夜长才重要，对不对？那我现在很快的把这一套实验再复习一下，理论上这一个幻灯片我是用在高一的，但是我很快的让大家复习一下。好，我们分为两种植物，一个叫长日照植物，一个叫短日照植物。好，那长日照植物呢，假如这条线左边是晚上，右边是白天，我就把它切在中间，就是临界日照是12小时，临界夜长也是12小时。好，那也就是说你是长日照植物嘛，日照超过12小时你应该要开花的，那叫长日照植物。好，那我现在呢分了不同的组别，有一个组别一开始就给你短叶处理，有一个组别一开始给你长叶处理，然后开始排列组合。这一组呢叫做阻断晚上，阻断夜晚。诶，断这么写吗？不对，写错字，阻断夜晚。好，所以这个短叶被阻断了，这个长叶被阻断了。下面这一组呢叫阻断白天，阻断日。好，这个长日被阻断了，这个短日被阻断了。那是不是我把所有的光线的状况都不外乎这六种了、啊、还有别的吗？长叶短叶，长叶阻断长叶，短叶阻断短叶，长叶阻断白天，短叶阻断白天，还有别种可能吗？没有了吧。好，那这一票呢叫做长日照植物，右边是短日照植物，我两种植物都做这一系列的实验。好，大家我们来看看科学家的实验结果。我们先看长日照植物，如果是长日照植物呢，哇，这长日诶，这叫开花了。如果打个静止符号代表没开花，开花率低于 50%， 因为你短叶啊，我是长日照植物，你给我短日干嘛呢，对不对？好，接下来阻断短叶跟阻断长叶，我们把结果 列出来给你看。哦，两组都开花，那我阻断白天呢，上面开下面不开。好，我先把这些字擦掉，大家这个结果要怎么判读？你会发现以前那些选择题很常考你一句话，叫做我这样的阻断是否有改变开花情形，这句话到底什么意思？来了，请看，这叫做 A， 这叫做 B。 A 叫做短叶， B 叫做长叶，这也是 A， 这也是 B， 这也是 A， 这也是 B。 所以我把 ABABAB 全部列出来。好，那我们发现当你是短叶的时候开花，当你是长叶的时候不开。所以以前我们都会说，其实长日照植物就是短叶植物，而且看晚上比较重要，因为经过阻断实验的证明。好，来咯，
如果今天你呢短叶，我阻断了短叶，我是不是开花的还是开？换句话说，短叶被阻断，开花者照开，叫做不改变开花结果，对吧？好，那如果是长叶呢，我阻断之后是不是从不开变成开？这就是改变了。你本来是不开的耶，后来因为阻断后而开，我改变了开花的情形。所以这个 A 这个 B 跟这个 B prime B 跟 B prime 不同，因为我阻断了长叶， B 从 B 变成 B prime，从不开变成开。好，那下面呢，开花还是开，不开还是不开，所以整理一下，只有这一组被改变开花结果。如果这样编号 AB， 这是 A prime B prime， 这是 A prime prime B prime prime， A 跟 A prime 跟 A prime prime 比， B 跟 B prime 跟 B prime prime 比，只有 B prime 被改变。好，那这是长日照植物的实验结果。右边的短日或叫长叶植物，我们直接把结果给你们看，这是实验结果哦，出来了。好，我们来整理一下，不改变改变了，不改变不改变，所以跟左边一样，框起来的就是改变了开花结果。好，所以事实上这一系列阻断实验结论是什么呢？长叶被阻断会改变开花结果。其实它结论就这句话，长叶被阻断会改变开花结果，其他的阻断方式对开花结果一点影响都没有，对不对？好，刚刚说的那句结论是结果直接推出来的，阻断长叶会改变开花结果。可是科学家不喜欢这样的结论，这样结论好操作型定义哦。到底这样子的实验证明了什么事情？所以这个实验的结论那一句话，刚刚那句话其实不好，阻断长叶会改变开花结果，好虚哦。其他重要的结论是，决定是否开花，是你的叶碗够不够长决定的。是否具有长叶决定你是否开花，你看是不是？夜晚长度决定是否开花，白天长度不重要。那像这一组短叶阻断，短叶阻断后还是短叶啊，所以它还是短叶，但是这个长叶被阻断就改变了开花结果。好，所以其实阻断实验的结论是，你是否具有够长的长叶决定你是否开花。高一的时候是不是这样想？我确定一下，所以是晚上的长度决定是否开花，白天的长度不重要。好，以上是高一的课程内容。我要迎接，不是迎接，衔接到高三了。我们以前都不能解释为什么是晚上的长度决定了开花与否，为什么不是白天的长度呢？高三课程会跟你讲为什么，它的机制就会展示给你看，你就会明白，当然是晚上重要咯，白天是什么东西呢？对不对？好，我们会把机制讲出来，但今天应该是来不及了。因为某人一直啰嗦。好，那这是高一所教的内容，包含我怎么阻断会发生什么事情，什么情况会改变开花结果，还有重要的结论是什么，导出来的结论是什么。重要的结论是长叶被阻断会改变开花，那最后的科学上的结论是长叶是否存在决定是否开花，是长叶在决定是否开花，短叶跟长短日都不重要，是否具有长叶。有些植物是有长叶才开，有些植物是有长叶不开，是长叶在决定是否开花。为什么是长叶决定？为什么是长叶决定？我们快要讲了，好，这个礼拜四。